本周就是立法院的临时会了，民进党也将前瞻三读纳为优先法案。不过呢，前瞻的质疑声从来都没有少过，不止在野党，前国策顾问大块文化董事长郝明义、政大地政系教授许世龙等人呢，是发起了全面检视前瞻计划的联署声明。他们就批评了政府太过草率，也透露了对民进党执政的失望，要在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发起了联署，要政府各部会必须得站出来解释。通往地狱的道路往往是充满了善意。用地狱来形容前瞻计划，大块文化董事长郝明义跟昔日民进党社运伙伴及产业界发起全面检视前瞻计划联署声明，只批三个月促成的前瞻计划真的太草率。台铁的地下化是968亿，将近1000亿的计划，大概应该也不到300字，相当于每一个计划里面的字，简直是一个字大概都值2亿-3亿台币这样的一个字数。那我觉得这次看到计划里面，那时候让人比较担心的一点事情是，好像只有方案跟价值，就我要做一个方案，而它会导入什么样的价值，可能最中间的问题独特跟信任的论述都非常非常的少。连群众募资的提案都还比前瞻草案有更多细节，不止社运团体，连民进党大佬林卓水也多次反前瞻，即使争议不断，但民进党还是把前瞻列为临时会优先法案。我们在网络上正式让这个立案，我希望能够很快的能够大家能够来参与，到5000人来联署让这个立案，这样的话政府就必须在2个月之内给这些计划这个回应。8800亿的预算全是人民纳税钱，立法院临时会要来力拼闯关，但各界质疑声浪不断。纵然蔡总统下达指令，要求官员下乡说明如何让资讯透明，每项计划效益评估完善，蔡政府得先拿出数据，好消弭各界质疑。华语新闻罗宇翔、黄玉成台北报道。